好，那什么叫逻辑啊？我们先来看这个。第一个，我们先来叙述了。什么叫叙述哈？叙述呢，就是话。叙述的是话啊。叙述就是话，讲话啊。啊，讲话的时吼，咱有足侪款的话嘛。啊，叙述吼是种限定某一种话，就是说能够辨别真伪的话，我们叫做叙述。不能辨别真伪的，我们不叫叙述。比如说有一些形容词嘛，就是说，比如说，这个月亮好漂亮，你说好漂亮，你说好漂亮，我说不漂亮啊，对不对？是不是？就是没有办法呢，就是说，叫什么？就是叙述，就是什么？就是一种什么呢？一种肯定或否定的一种语句，对或错的语句，而不是形容词，好，那既然呢，叙述的话，叙述一种话，它可以分对错嘛。那它跟那个集合就很像。集合的话呢，我们说一个集合对。集合的话呢，一个元素，它可能在集合的里面。比如说一个叙述好了，比如说我们说 P 的话呢是一个叙述了。那 P 是一个叙述的话，那这个大 P 的话是让什么呢？让这个叙述为真的元素所成的集合。比如说什么？比如说举个例子，比如说一个叙述 x 呢是一个基数，这是一个叙述了。好，那让这个叙述呢能够成立的元素所成的集合，就是1、3、5、7、9，对吧？是不是？好，那也就是说呢，满足这个叙述所成的集合，就在里面啊。那里面这个元素呢，是让这个叙述为真，就是我们说刚刚不是说叙述能够辨别对错的语句，能够辨别对错语句嘛。所以这个叙述呢，它有2值，2个值啊。所以我们说我们现在讲的逻辑是所谓的2值逻辑啊，不是对就是错的，对吧？所以这2值的话，它可能是对的，对我们用 T 来代表，它可能是错的，对不对？那你如果用集合来描述的话，在里面的元素呢，就是让这个叙述为真的元素，所以呢，这个就是对。然后现在假设假设这是语集，那语集的意思就是说论语啊，论语的话，通常什么呢？通常是写在后面的比如说 x 属于多少？属于 n， 那这 n 的话就是语集，对不对？如果 a 的话如果写成这样子那它的补集呢？它补集的话，我们知道说自然数的话不是奇数就是偶数嘛，那它的补集的意思就是说不是奇数了，它不是奇数就是偶数，对不对？所以的话，我现在假设呢，这是语集嘛，那这是 a 嘛，这个叫 P 好了，P 就是让这个叙述能够成立的元素所成的集合，对吧？那这样的话呢，这个语集就被划分成2个区域，一个区域是 P 的区域，这就是真的区域嘛；一个是区域是让这个叙述为不对的区域，这个就是 P 霸，对不对？没问题吧？好所以你就知道逻辑2值逻辑跟我们讲的这个集合它会形成1对1的那个什么那个对应的，所以你有时候说逻辑呢是数学基础也可以，你说集合是数学基础也可以，没问题，没问题吧？好，叙述就是能够判断真伪的语句，我们就称为叙述了。那没有办法判断真伪语句的话，这种的话是形容词，我们就不要，我们不讨论这个。
好，那这个叙述的话哦，通常用 A、B、C 啊，通常是这样子啊。通常那个 A、B、C 的话是集合啦，啊那个小 a 小 b 哦，尤其哦我们有时候叙述通常是用 P、Q 来代表。P 的话，小 p 小 q 呢，通常是可以称为一个叙述的。啊，当然他这里讲说大 A、大 B、大 C 为称一个叙述，那也是可以的。啊，那也可以代表一个集合。好，开放语句，什么叫开放语句哦？那开放语句就是说，在某种情况底下呢，这一句话是对的；在某种情况底下呢，这一句话是错的。那我只要呢，把这一句话讲清楚了以后，那这一句话就是什么呢？就是叙述了。比如说什么？比如说 x 小于多少呢？哦，比如说 x 加2，x 加2的话呢等于5，哦，那这基本上是一个开放语句了。好，那什么时候它是对的？就是说3的时候它是对的。所以有时候的话，我们就讲到什么？讲到 a 的话什么呢 ？a 的话是 x， 那 x 呢加2哈等于5。好，那当我们写这样的时候的话呢，已经下意识了，就是说哈，约定成熟了。约定成熟就是说，让这一句话为真那个元素所成的集合了。所以这个时候的话哈，这个当然要 x 要什么 ？x 要属于这个属于 r 还是可以的，所以这个就没有限制了。那这个的话呢，我们就约定成熟，就是说让这个叙述为真的那个 x， 那这个什么呢？这个就是这个就是3了，对不对？那你如果纯粹写这个样子的时候的话而没有言明说这个东西是什么东西的时候，那基本上是一个开放语句。开放语句就是说，当 x 等于3的时候，这一句话是对的；当 x 不等于3的话，这一句话是错的。没问题，没问题吧？好，那 A 坝的意思就是说A 坝的意思就是说，让这一句话不成立的那个什么呢？的那个元素所成的集合，没问题吧？好。那比如说了还有什么？还有像这个了 3x 加2，这是小于15，那你让它呢为真，它的 x 换为哪里？就等于3多少呢？13啦，对吧？也就是说这是3不13嘛这些 x 是让这句话为真的元素了。那这个的话这一部分是让这句话为伪的那个元素了，对不对？如果它没有限定它为真的时候，那么这一句话是开放语句，对不对？如果你限定它为真的时候，那它的解集合就是这个，没问题吧？然后集合它跟叙述，它就可以什么？可以对应，对不对？当它成为叙述的时候，那集合它跟什么？跟逻辑它是一样的。好，没有问题的话，我们接下来看复合叙述了。什么叫复合叙述呢？就是说一些叙述由一些连接词连接起来的，那这种呢叙述，我们称为复合叙述了。那连接词通常是且或或的，就是说将2个或2个以上的叙述用且或或等连接词连接起来的新的叙述，我们称为复合叙述了。第一个连接词就合取，合取就是且且它的意思就是说，将叙述 P 跟 Q， 通常叙述我们用小写的，那大 P 大 Q 用那个，就是大 P 大 Q 就是集合，用且连接而成的写成P 且 Q， 且是这个符号。那 P 且 Q， 那它的话呢，就是我们知道P 它有2值嘛。对或错对，这假设是乙级对，这是让呢 P 那个叙述能够成立的那元素所的集合嘛，这是 P 对吧？大 P，这是 Q 嘛对吧？好，那我们知道的话呢
你两个序数用且合起来的话，它有几种情况？一个序数有两种情况，不是对就是错嘛。那 Q 也是不是对就是错啊？那这个有两种情况，这个有两种，2乘2总共有4种情况。这4种情况的话呢，摆在集合里面的话，也有4个区域。这4个区域就是说，这个区域就是两个都是对的。哦，这底下我们叫真值表，或是真假值表。我们会怎么写？写成这样子。这真值表的话呢，对，错，对，错，对，错。两个序数合起来的话，有4种情况。那我们且这个意思什么意思？且的意思就是说，两个都对的时候才对，其他情况都不对。也就是说，两个都对的时候才对了，其他3种情况都是错的。错。那对到集合里面的话是什么情况？交集的时候是2种情况都对，所以是它的交集。所以且的话对应到那个集合的话就等于交集。那这个的话呢，这个区域的话，区域是 P 是错的 ，Q 是对的。那这区域呢？这区域是 P 是对的，Q 是错的。外面这个呢是2个都是错的。有没有问题？没问题吧？啊，所以且的话，在逻辑里面的且，对应到集合里面就是交集，没问题吧？这样子，我讲啊会伤深袂？没啊，我爱讲这集合的时候真侪人搞不清楚哦。我希望我这样讲的话，你们能够很清楚。现在集合的话，你们以前高中很写嘛，对吧？这个吗？有教一点啊。那你们老师很负责。他有没有像我这样讲？没有讲。对呀。他那个逻辑跟集合的关系，他的话没有分析给你们看，对吗？好，没问题的话，这个我们叫做，这叫合取，合取事实上就是交集，合取。另外一种的话叫做那个吸取，吸取的话就是破了，第二个话吸取是破了，将序数 P 与 Q 用或连接而成的序数写成 P 或 Q 的，这种互为序数我们叫吸取。好，那这一样啊，这 P 或 Q 嘛，这个 P 或 Q 的话，跟我们知道我们平常讲的那个或有点模糊了。我们说它或者它或者它的话呢，有时候我们会就是说它2个成立的话，有时候我们是排除的，就是不是它就是它。那有时候我们下意识是说2个选一个，对吧？但是我们这里的它或它不是2个选一个是2个选一个是其中的一种情况，2个都选也是其中的一种情况。有问题？没问题吧？那2个选一个的话在逻辑上还有其他的那个话，就所谓的互斥或。有一种互斥或的话是说2个选一个才对的，2个都选的是不对的，这个叫互斥或。好像在电子元件里面有这种逻辑符号。不过我们这里讲的逻辑的话呢，没有这个的。好，所以我们讲的还是那个一小部分这一小部分是主要的部分，将来你们有机会，尤其是念那个计算机的时候，还会有更多的运算，不只是有这个，还有其他运算，互斥或的，在集合上也有它的代表。好，那这是对，错了。
对错，对错，好，好，那或的话是说，两个都错才错了，只要有一个对就对了，只要有一个对就对了，这是对，对，对，两个错才错了。那对应到呢集合里面的话，是什么情况呢？对应到集合里面就是连集的意思了。为什么？或是用这是对嘛？这要选啊，这是对错，这要选啊，错对，这要选啊，只有什么外面的错，这个才不选啊，其他的3个区域都选，所以是连集。所以那个逻辑里面的或代表连集，没问题，没问题啊。好，没有问题的话呢，那我们现在来看看这个。再我们看呢，另外一个就是否定的叙述了。好，否定的叙述的话呢，就说如果一个叙述，对吧？好，如果我们要加个什么呢？加个那个伪，加个呢否定的话，这否定的话，我们上面就非啊。那么这是另外一个叙述，这叙述就跟它刚好跟原来叙述刚好相反。如果它对的话，加个否定就是错了；如果它错的话，加个否定的话就是对。好，那个集合上面的话代表什么？代表补集啊。这是 P 嘛，对吧？那外面这个就补集啊，没问题吧？好。所以你就把它集合跟逻辑合起来用那威力的话就无穷，好看。没有问题，我们现在来看看这个命题啊。这两个叙述两个叙述用一个这种符号连接起来的，我们叫做命题这叫命题。那这个命题的话它有一些那个什么呢？有一些名词写成这种形式的复合语句我们叫命题。那这个 P 的话呢，我们称为是这个命题的前提前提前提这个 Q 的话，我们称为这个命题的结论原理。然后呢，这个箭号的话，我们称为呢是这个命题的推论。好，那你看那这个命题是一个复合语句嘛，所以它也有4种情况，对吧？它也有4种情况，就是说对、错、对、错、错。好，那么这个命题它的对错我们怎么定义我们是这样定义的，就是说你由真前提呢推出假结论这个命题我们才规定它是错的，其他情况的话我们规定它是对的。你用对的推论到错的结论的话，那我们说你这个命题呢是错的，就由真前提推出假结论，这个时候我们才说呢它是错的。否则的话呢，其他情况的话呢，我们都规定呢它是对的，这样子。然后，那你做这个规定以后的话它就会跟什么呢？会跟几何上就会有个对应的，就是说，当这个命题呢为真的时候，当这个命题为真的时候的话，为真的话有哪几种情况？有这种情况。这命题为真的时候的话呢，只有这3种情况。也就是说，当这个命题发生是这3种情况其中一种的时候，当这个命题为真的时候的话，我们就说 P 是 Q 的什么呢？充分条件，对不对？那 Q 是 P 的必要条件，为真的时候我们才这样讲，对不对？好，或者呢，还有一个名词就是说 P 蕴含 Q 了。那如果你把它写成什么？写成集合形态的时候的话呢，
就是 P， 它会包含于 Q。那大 P 呢，就是说让小 P 呢成立的，就是让小 P 成立的就是这些啊，让小 P 成立的那些元素所成的集合。那大 Q 就是让小 Q 呢成立的那些元素所成的集合。好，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哦。现在来看，就是说，当这个命题为真的时候，为什么会导出这个结果呢？我们画个那个什么呢？画个温数图呢，来看看。这个是大 P 啦，哦，你再学起来是啦。我来讲嘛，这我想偌久，你知无？我高中一直想到迄落，想到博士毕业了还是还搁咧想，所以呢，这个你把它学起来的话，这个很值钱。我们看看，这是 P， 这是 Q 嘛，对不对？那我们刚刚不是说有4个范围吗？这是对嘛，对吧？啊，这是啥？这是对错嘛，对吧？哦，你看我安尼讲啊真轻松哦，啊你听起来嘛真轻松，你知无？哦，这想偌久咧。我看对错了哈，错了哈。好，那如果它这个命题的话，有这种4种情况。好，那我们现在来看哦，当什么呢？当这个命题为真的时候的话，哈，为真的时候有哪几种情况？只有这种情况是不对的，对吧？这不要，对吧？当这个命题为真的时候的话呢，只有这3种情况。这3种情况都表明什么？表明呢，这个 P 哈在 Q 里面，也就是说 P 包含 Q。有问题？没问题吧？好，那没有问题的话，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哈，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说哈，我们说一个命题的或是一个语句啊，我们已经规定了嘛，它不是对就是错嘛，对吧？好，那么现在就是说，你两个语句的话，它如果对错情形都一样的时候，我们就说这2句话是完全一样的。所有的情况都一样的时候，我们就说它是完全一样的，对吧？好，那我们来看看哈，这若 P 则 Q 哈，这个命题哈，跟呢哪一个这个复合语句会一样呢？跟这个复合语句会一样，这你要把它记起来，跟非 P 或 Q 会一样，跟非 P 或 Q 会一样，为什么？这个如果是对错了哈。好，那等一下我再问说，你要这个呢，跟这个的话，你好像连不起来，是不是？是不是连不起来？但是这2句话是一样的，那这是对错嘛，对不对？好，那你把它否定掉，否定的话，这是错对嘛，信不信？我以前那个高中的时候的话哈，我就知道呢，这个跟这个一样，但是呢，它跟它一样，我是透过什么？透过真假值表。好，这所有情况都一样，所以我说它一样，我是做这样理解。啊，等一下的话，我会指出呢，就更能够直接理解它的方法。我们看哦，那这是或嘛，2个都错的时候才错，其他都对，所以说对，2个都错嘛，错，啊，这里是对嘛，这个是吧？这是对嘛？这真值表跟这真值表有没有一样？完全一样嘛。所以这2个呢，复合语句是完全一样的。那我们就说呢，这2个是等义的。这整句话跟这整句话的话呢，是等义的，对不对？那为什么会发生这种情形呢？理由是这样子的。理由什么呢？理由是说，这种语句的话，我们是做什么规定？做什么规定？做什么呢？做说真前提得出假结论的时候，真前提 P 对，而且呢 Q 错的时候 ，Q 错的话，有时候我们可以这样写，啊，或是写这样也可以，啊，你写这样也可以啊。反正的话呢，它的集合上代表补集嘛，
这否定语义在集合上代表普及嘛，你写这样还可以。哦，就是说这个命题的话什么呢？是说只有真前提得出假结论，这个时候的话呢才错。合理？因为我们是真值表是这样规定的，不是吗？只有真前提，只有真前提得到假结论的时候是错的。那这个呢，你用迪摩根，我们知道这个命题跟那个迪摩根定理是一样的，那你就用迪摩根定理嘛，就这个的普及嘛。啊，且变成或嘛，且是交集嘛，啊或是连集嘛，或 Q 的否定的否定，就是 Q 了，所以非 P 或 Q， 所以它跟它是一样的，啊它会跟它一样，为什么？因为我们是把这个命题规定呢，只有这个情况是错的，其他都对，没问题，这样没问题吧？好，那没有问题的话呢，好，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呢。好，那这个命题的话，跟什么呢？跟另外一个命题哦，也会等义哦，就是说逆转命题。对哦，我们看命题的式态，若 P 则 Q 哈，这个我们叫原命题。对吧？那非 P 且非 Q， 这个叫做呢？这个叫做否命题的，否命题，这个叫做否命题。哦，它是说转命题的，这个是转命题的。然后的话呢 ，Q 若 Q 则 P 啊，这我们称为逆命题啊，哦，颠倒过来，这我们称为逆命题。然后非 P 则非 Q， 我们呢叫做转命题啊，也可以叫做否命题。所以有时候的话，有人讲说逆转命题，也有人讲说逆否命题。转命题，我们以前叫转命题啊，高中的时候叫转命题。但是后来的话，好像有些地方又叫做什么否命题，这名词也常常换来换去。好，那如果呢，我逆一次以后再否一次，叫做呢逆转命题，非 Q 则非 P， 这个我们叫做什么呢？叫做逆转命题，就原命题的逆转命题，有理。哦，逆转命题或是逆否命题，有理。好。那原命题呢，会跟逆转命题是等义的啦。那通常我们用这个命题来证明证明的时候，就是所谓的否定法。这个命题跟什么一样？非 Q 则非 P 是一样的。好，我们现在来看若 P 则 Q 是原命题嘛？那它的逆转命题是吧？这是对错对错错。那这个是否的话就是错对，是不是？那这是错对错对嘛？好，那只有真前提得到假结论。真前提得到假结论，这个才是错的，其他情况都对，对吧？那这个真值表跟这个真值表的话是完全一样的，没问题，没问题吧？有时候的话，你说这个看真值表很麻烦啊，看真值表很麻烦的话，你可以像老师这样讲，这个的话，你如果推出这个。就当真前提得到假结论的话是错的，那就得到了这个情况。那这个的话你也可以啦，这个东西的话你也可以这样写。非 P 非 Q则非 P，
这个你用这个运算，非 P 或 Q 嘛，对吧？非 P 或 Q 啊，哦，非 P 就是 Q 嘛，非 P 或 Q 嘛 ，Q 的话就是非 P 嘛，所以这个等到这个等于非 P 或 Q 嘛，这个等到等于若 P 则 Q， 这两句话是一样的，对吧？你可以透过这样的运算，是不是？是不是这样子？啊，好，没有问题的话，我们现在来看。好，那就正极表一样的时候啊，我们就称为这样。好，没有问题的话哈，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呢这个。好，充分条件与必要条件的，我们刚刚不是讲吗？讲说这个命题若 P 则 Q 为真的时候，那我们就说呢 ，P 是 Q 的充分条件 ，Q 是 P 的必要条件，啊，或者讲说 P 蕴含 Q 了，那这个会有什么结果？会有说大 P 呢包含大 Q 了，好，那这个里面就是它的意思就是说，让小 P 形成的那个，就是让小 P，成立的那些元素所成集合，会在呢大 Q 里面，两体，好，那这是若 P 则 Q。好，那我们可以举个例子了，比如说 P 的话是什么 ？P 的话就是说，这怎么讲？P 的话，我们就说哈，三角形是等腰三角形，啊，就是说，就是 A 好了哈 ，A 是等腰三角形，这样讲 ，A 的话呢是正三角形，则 A 它是等腰三角形。这个对不对 ？A 是三角形，则 A 一定是等腰三角形，这个对不对 ？A 是正三角形 ，A 是正三，不要这个逻辑写完以后的话，这个什么呢？这个逻辑的话是什么？是我从我们那个平常人讲的那种语句，它的意思抽象出来。然后来运算了，所以它不能违反我们平常人的意思。A 是呢等腰三角形，没有讲错了 ，A 是正三角形，则 A 是呢等腰三角形，这个对不对？这句话对不对？对嘛？为什么？因为如果我把大 A 的话代表所有的正三角形所成的集合嘛，那 A 如果属于 A 的话，则什么呢？则这个什么呢 ？A 它一定属于 B，B 的话是等腰三角形嘛，所有的正三角形都在等腰三角形里面，也就是这个 A 的话它的集合比这个小，是不是？没问题，没问题吧？这是说这个命题为真的时候，这命题为真的时候的话，那么它就会包含在里面。那倒过来的话，是不是一定会对？不一定啊。A 如果是等腰三角形的话，那 A 一定是正三角形，不一定嘛，因为我可以找得到。所以这个集合的话，比它大的话，它不能过来。没问题。